西帕基犬寿命。西帕基犬的平均寿命大多在12到14岁左右，长相和狐狸很相似，脸型较尖，脖子处有着极为蓬松和浓密的绒毛。它因为经常守护在比利时的各种运河船上而闻名，不仅是出色的护船犬，还因狩猎欲强，也是出色的捕鼠犬之一。再加上它的警戒心极强，因此也有着最佳看门犬的称号。但它并非是好斗的犬种，只是忠诚于主人，面对家人都是温柔友善的，甚至能够陪小孩玩耍。